是了吗？好，开始了。好，然后我们来教 L29 3D 我怎么把针脚怎么焊上去。哦，那你可以先算一下，这里每一排都是6个针脚。哦，那这一区主要是 analog。哦，那我们就拨6个，这样子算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然后就把它拨断。这样拨断之后嘞，哦，然后这样子插上去。哦，OK。好，那我们通常是从最里面的，因为最里面最不好用。哦，然后我们就这样戳进去。哦，那因为戳进去，你反过来要焊它的时候，哦，它可能会掉，所以你可能要拿个东西垫它，拿个东西，好随便拿个能把它垫高的东西垫着，然后你这里好可以下来一点看，它有凸出来，有哦，它有凸比较高，这个针脚有凸出来，凸比较高。哦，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开始焊了。那焊接的技巧是什么呢？哦，那这里有一个海绵，海绵要先沾湿、沾水，然后你这样，哦 OK 哦，这样就表示它热了。哦，不要这样去试哈，会碰拔哦，哦会碰拔。好，那再来你就拿这个焊锡，哦，步骤是这样子，哦，你的顺序一定是这样，哦，先把烙铁点上去，哦，点在这个针脚的边边，然后再把焊锡放上去，哦，这样子，哦，然后焊锡放上去，好像还没有很热，哦，那如果没有很热，你就要用这个烙铁试试看，哦，看起来这个烙铁头已经加热过度，已经那个什么氧化了，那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拿一个美工刀，对，但是那里肉眼应该有看到一只翘起来的美工刀，虽然它快没有美工了，哦，它应该剩一点点，没关系，这样刮一刮。哦，这个就是在放太久了都没有保养啊，美工刀被它融掉了，哦，有点臭，好，好，然后就这样，哦，靠上来，然后这样融一点，然后你看它会有一球，对不对？它会有一球，对，然后你就把它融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哦，它现在这样融起来是一个完美的弧形，哦，完美的弧形的时候就是正确的，哦，不然其他都是空焊，哦，其他都是空焊、虚焊或是冷焊，哦，这样子，你有没有看到它有吸上去的感觉？哦，再一次哦，这样，然后它融掉，它会有一球在旁边，然后靠一下它就吸上去了，哦，那就是这样，哦，然后就一路这样子把这3排都焊好，哦，那就完成我们的工作了。OK，好。